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让建辉。昨天不得了啊！昨天骑行了120-130公里，已经过了河池金城江城区啊。晚上找了一个露营地，给大家看看哈。这边好像是水源镇，具体我都不太记得了。昨天呢，我找露营地，从那边那个山爬下来的。那边有一条道，看那广西的大山，非常的漂亮啊！我就把车停在这里。今天出大太阳啊！那边是叫什么铁路啊？贵南铁路，高速铁路，就是我们贵阳到南宁的高铁啊。昨天呢，我来到这里，我一看吧，这个地方应该是没有在使用当中啊，所以咱们就下来了。这样挖的是乱七八糟啊，挖的是哇啦哩啦弄。从这边过去应该是去山上，也没什么人家。我昨天晚上到这里吧，就没有听到有一辆车从这里经过，所以这里还是蛮好的。但那下面好像还是在施工，我也担心啊，人家拿废土啥的来倒在这里。不过看迹象，应该是不会有人拿土来倒这里了，咱们可以安心的在这里待一天。今天出太阳啊，太阳能板发电量是非常的猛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我做了一些小改动。沿线这个线嘛，从这里来的，现在从后面给它转了一圈啊，这样看着就舒服一点。我感觉我有强迫症了，必须规范规整。昨天充了一天的电，电瓶的电应该是充满了。这个电瓶，下午就准备充一下充电宝的电，几个充电宝好像都不太有什么了。这个电啊不是很足了，这个79，有的好像是71，反正今天肯定能把电全部充满了。这个电呢够用了，这小小的太阳能板真的非常的给力啊！这今天有点热，把这个车窗啊啥的都打开透透气吧。昨天还买了2斤猪脚啊，11块钱吧1斤吧。昨天吃了一顿没煮饭，今天中午咱们继续接着吃，现在是在煮饭了。沿线我是打算走河池，走南丹那边就进入贵州了。贵州在荔波嘛，就往铜仁那边就去湖南张家界啊，慢慢的就往陕西方向靠了。后来我想想吧，贵州那边好像我是走过的，再走都是重复的路线了，所以还是沿着广西跟贵州交界的有条省道吧，我也不知道叫什么名字。从这边过去好像是荣安县啊，从那边插进去应该走贵州走一段就进湖南了。本来我是想回家的啦，因为我这3轮车嘛到处坏。另外一个原因呢，搞这个3轮车锻炼不了身体，我想去骑自行车呀。但是现在想想算了，这个车买来也才2个月差不多嘛，如果把它放在家里面，就等你浪费了7000多块钱呢，去卖也卖不了几个钱嘛。所以咱们还是不买自行车了，等到它真的就是坏的，我对它没耐心了，再把它弄回家去放着吧，先玩着吧。反正现在感觉身体是每况日下了，晚上睡不着觉，肚子不舒服。如果骑自行车，我觉得能锻炼一下身体的。我这身体不行，我估计也是跟没有运动有关了。骑摩托车的时候也是找一个营地，就是睡，吃了睡，睡了吃。3轮也是一样的，没有什么运动量嘛。先玩着吧，先就这样 ，beautiful 呀，哈哈哈哈哈哈哈！开饭了，兄弟们，先来一块小肉，猪脚炖的
冬瓜，那冬瓜不耐炖了，一炖全碎了。米饭，这里还买了一瓶老干妈，就是油啊，油比较多，拌一下。哎呀，舒服呀！这老干妈下饭太香了。我可能有1个多月没吃过辣椒了。昨天晚上啊，应该是昨天中午啊，去吃那个叫啥？螺蛳粉放了点辣椒，吃起来真的好有胃口啊。糖尿病不能吃肥肉啊，就吃吧。哎呀，真香啊！不过这个还是来一个吧，猪脚吧。哦，这汤喝的是真舒服啊。还有这冬瓜。哎呀，味道是非常的外热，古典，漂亮呀！哈哈哈哈哈。